你觉得上班心很累，但不想要辞职没有薪水，想要安静离职，你可能不是唯一一个。今天就让我们一起来聊聊安静离职吧。很多不满自己工作的人呢，会在领完年终、过完农历年之后辞职。但近期因为这个疫情的影响，未来的职场状况不明朗，很多人就会选择安静离职，先不离职，就只做最低限度的工作。那之前我们有发了社群的问卷搜集了观众们的想法，也找来了我们的企划宇轩一起来聊聊。不过在开始今天的讨论之前，先让我们进一段工商服务时间。你有做网站的需求吗？得过多项国际大奖的简讯设计是你最好的选择。无论是企业官网、互动答题、一页式的网页，或者是大型活动网站，我们都擅长透过资讯设计为你梳理出重要的资讯，再呈现给受众。除此之外，我们在网站制作上面也都符合 Google 的 SEO 规范，并且有直觉好用的后台，让你能够轻松管理内容，持续累积曝光流量。现在就联系我们，让我们根据你的预算跟目标，为你量身打造一个最适合的网站。也欢迎点击资讯栏看我们更多的作品哦。那这个安静离职，它一开始这个名词是我们去年在8月9月的时候看到很红，然后我们去查了一下，发现说，这个词是从 TikTok 上面开始传开来的，但是因为叙述差超多，所以我们就想说来发个问卷，问一下大家，你觉得你自己是哪一种？除了我们自己发的问卷之外，我们也有看到就是104有发问卷给他们的会员，就是问说，你觉得安静离职是怎么样？最大宗有70%的人觉得安静离职就是指工作内容完成就好，然后他无法精进，也不想精进工作内容。无法精进也不想精进内容哦。那我想想看哦，如果是这个概念的话，其他可能还有就是，当然他把分内的事情做完了，然后其他的时间他都拿去做私事吗？这个也是我们有看到第2名的，大概有49% 的人觉得就是完成之后剩下的时间都拿来逛网拍或做自己的事情这样子。哦，那我这样相信就是会有另外一种人是他们直接。因为所谓安静离职，就是他们不太发言嘛，那可能在一些集体的讨论的会议上面，他们就不太讲话。对，这第3种也是蛮常见，就是很多人会觉得说啊，我就是消极的在会议上不主动发言，我就期待他时间到了用完了就结束这样子。那还有哪一些呢？还有一些会更消极的是，如果有人主管或者老板交办任务的时候，就是他会找理由拒绝。这个也蛮多的，也有42% 的人有在那个问卷上勾选。然后再来还有就是也是偏消极的，就是每天会看着办公室时钟，期待准时下班。太累了吧，这坐牢了吧？对，我觉得这个真的是很消耗所以这样我听起来特征就是工作上面的事情把它做完就好了，而不是要把它做好。然后可能也不会想要追求更卓越的表现。对，大部分有提到这件事情，他们都是觉得他们已经没有能量在做更多事情，把它做到更好的状态。那这样子会有一些批评吗？我看到蛮多批评是在说，觉得他们就是在逃避责任，甚至会有人说你就是烂草莓，不想承担这些东西。那我这边想先问一下志祺说，你觉得这样目前听下来，安静离职是一个新的现象吗？我觉得似乎不是因为安静离职。我现在听起来跟公务员心态其实好像有点像。怎么说？你觉得哪里像？就是把事情做完就好。大家通常对公务员心态就是这样吧，就是你把事情做完就好，但他不会多帮你想一点点。那有时候这个多帮你想就是一个积极的态度，只是他可能是反映在对于自己或是对于别人身上。然后我另外有个想法，就是作为一个老板，我觉得能够一直维持很强的这种工作动机的人，我觉得才是少数啦。可能是因为这群很有工作动机的人，他们平时讲话很大声，或者在过去讲话很大声，所以大家就对于工作有一个你知道期待，就是我就是要很积极。但我觉得这个事情就是很少。因为我觉得要有强烈的工作动机，基本上蛮难的嘛。那如果你一定要有的话，大概第一种是你能够因应各种的环境，然后在各种的工作状况之下都找到自己的成就感来源。然后第二种是环境它会配合你，然后呢在你能够变化的时候呢，随时给你一些挑战或者机会。这其实不觉得听起来真的都蛮难的嘛？所以都要搭很好，你才有办法一直有动力。对，所以我觉得没有配合好，动机本来就容易很低，而这应该是普遍大众应该有的现象。所以听起来刚刚就是大家之所以会觉得工作一定要很积极，就是有点像幸存者偏差嘛，就是
只有那些人讲话，所以你就以为那边是这个样子。哦，我觉得大家会有一个状态是，大部分的人在学校的时候没有接收太多这方面的讨论或想法，然后出社会之后就是看主流媒体或是网络上大的媒体在分享都是这些故事，然后最后大家就留下的是这种印象，就是这种工作应该要这样。就如果你今天去看到一个什么周刊啊，然后看到那种新创报道，大家都是讲说啊我们多积极多怎么样嘛，所以你就觉得说，这样好像正常。那是不是我不对？我觉得有点像是社群网站，就是在社群网站上面，你会看到每个人都好像过的生活很好啊，很丰富，买一大堆东西，或者说这个人长好美，因为大家都修图，然后把自己好的那一面拿出来，但是实际上没有看到的部分，大家可能都差不多。突然有一种欣慰的感觉，就我不是那么，就大家不是那么糟的那个感觉。对，我觉得这是一个期待的问题。就如果你对于工作职场的期待是一定都可以很积极，那你发现你做不到的时候，一定会有落空。但是或许其实不是这个样子，而是你只要调整这个期待，你就会得到一个稳定的状态。我觉得这边接下来我想提一下，就是真的蛮多人在我们的问卷上提到说，他以前其实超积极的，然后他对工作或是对他职场有一个很积极的心态，希望可以把事情做好，甚至帮公司变得更好。然后甚至是赚到很多的，就是案子赚到很多的钱这样，然后他们会开始觉得受不了了，或进入一个消极的状态，就是因为他们觉得期待落空，比如说很努力，然后没有获得回馈。OK， 无论是薪资上的，甚至口头上，或者是他很努力，但还是被主管就是冷落的这种感觉的。很常见，然后他们就开始越来越消极，进入安静离职的状态。我这边挑了3个人的故事的回复啦，我们可以简短看一下。好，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个就是 Nina。他说他选择进入安静离职的状态是因为对工作感到失望，觉得在努力事情都没有做完的一天，本来2个人才能够完成的工作被迫只能够1个人完成，然后出错了就会受到很严重的责骂。所以我觉得所谓的安静离职或许并不是真的不会离职，只是因为对未来感到不安，所以不敢轻易离职。那第二个你来念。第二个是宁说的，他说他觉得某种程度上安静离职是因为自己努力过了，然后发现拿不到自己期待的东西，最后选择躺平，有点像习得无助的感觉。那无论是努力过头是安静离都很不好受这样的，然后所以他最后只能选择一个稍微好受一点点的方式继续过下去这样。这听起来这跟期待蛮有关系的。对。第3是 L， 他说以前的心态，工作应该有热忱，有问题大家好好讨论该怎么解决，进一步提供生产力，从根本解决问题。那现在呢，即使看到或发现问题，也不会表达任何的意见，主管要你做什么就做什么，同事做什么你就跟着做什么，整天看起来很忙，实际上没有什么产出或没有。这当兵吧，这当兵吧。好。那想法呢，就是离职的成本其实很高的，频繁的换工作会导致面试时让自己处于劣势，这真的。再说你怎么能够确定下一份工作会更好，而不是另外一个火坑呢？这个问题蛮多人在担心的，对。这边刚刚是故事嘛，然后我们这也整理了几个最核心的可能造成他们想要安静离职的原因。懂。然后第一个就是最多人勾的，就是有一半的人他们觉得是因为无法理解工作的价值和意义。这个也很合理，因为其实大部分的工作就跟工厂是有点像的。就是对你是在付出自己的时间换取你的生存的可能性，所以我觉得绝大多数的工作的价值意义都不高，这是真的。然后再来是对于自己的工作没有成就感，这个也有一半的人勾了。对，薪资调整的幅度不满意，这有的时候也是一个大环境的问题。然后觉得自己的健康跟生活品质受到影响，跟公司主管的目标出现分歧，觉得工作的压力太大，觉得加班太频繁。其实几乎都是期待的问题，期待跟自己想的不太一样。我觉得一定都是这个样子，都是觉得怎么样，觉得自己期待的跟实际上遇到的状况不同。对，因为人就是认知的动物，就你只要认知产生落差，你就会很痛苦，你要想办法去调整这个认知。然后再来就是我在里面有发现一些安静离职的故事。OK， 就是我整理了问卷之后啊，就是我发现其实填我们问卷的人，很多人选择安静离职，但是不是所有人都会坚持到最后，他们后来都会有可能会改变。然后比如说有些人会一直维持安静离职的状态，是我看到蛮多的。但也有一些人是维持安静离职状态一段时间之后，自己受不了了，所以他就觉得我受不了，我还是想要在生活上比较有工作上比较有冲劲，想要有点成就感。所以他就离职了。
然后还有一小部分的人是他们决定安静离职后，结果被主管发现，然后就开始就是互动上，或者说主管会施加压力，然后最后把他资遣掉这样子。对啊，然后比例大概是2:1的状况。我觉得听起来蛮合理的，就是那个就是一个不舒服的状态，它是被迫要放在那边，那你只要是被迫的，有一天你就会突破这个限制，你只是缺乏那个裂缝而已，你只是不舒服的感觉还没有强烈到让你采取行动。对，但它一定会慢慢的扩散。这边想跟大家分享几个就是被老板发现的故事，就是他们被老板发现之后，第一个是 James， 他说他离开了，然后原因是被公司资遣，然后他觉得他人生恢复成彩色的样子，这样还可以拿到一笔资遣费。那第二个是乔，他的状况比较凄惨一点，他说被上司发现之后，强硬要求他写出每周的行程表在干嘛，然后最后他受不了，决定要辞职。我觉得这也没有到凄惨啊，而是当公司发现说，我觉得这个状况可能是他真的没有把他的时间都填满，那公司发现说，为什么你可能没有做那么多事情，但是你还是看起来很忙，这一定会要求说我们来研究一下你的时间管理问题。但我可以理解，那的确是有蛮大的心理压力的。对啊，就是被盯嘛，因为但是没办法，这是你的选择。然后第三个是 Charlene， 他说最后还是离开了，他是跟老板好好的谈过，然后老板也跟他说，不想做的话会给他资遣费，让他自己去评估。这人很好。对，然后他最后是觉得，因为在这里不可能更好，所以自己决定的要被资遣，然后拿资遣费走人，这样理解。对，所以那我这边想问志祺，是你觉得这样看下来，安静离职的问题症结是期待的问题？对，我觉得是。不管是员工对自己的期待，还是老板跟员工之间的期待的不一致，就可能是员工期待要得到更多的回馈，但是老板没有做到这件事情，所以他不知道自己为什么要做的事，或者是老板觉得员工一直做不到他想要的事情嘛，所以最后他就觉得很痛苦，这个不太对吧？所以这个东西其实是一个，我觉得有的时候有点像一个交往过程。你就是你自己对于男女朋友你会有一个想象，然后可能你的另外一半对于男女朋友也有一个他的想象，但如果你们没有花时间好好去聚焦为什么你们会有这个想象，然后你们想要怎么样做到的话，最后你们就是会分开。对，所以核心是期待你们有没有一个机制或一个制度去让这整件事情变好。那很多时候人资就是一个这样子的角色，就是他在中间当一个润滑剂，或者是很多时候你知道男女朋友吵架中间就要一个共同的好友来讲一下说他其实是怎么想的，不知道怎么想。人资其实我觉得很多时候是站在这个角度的，所以这个机制本身出现了问题，那也有可能是两边大家的期待就是不一样。那我自己都是抱持着，如果期待我们花了一点时间磨合，但就是磨不到，那应该要停止浪费彼此的时间，我们就是好好的分开，换个方式合作。我觉得在现在的这个社会，已经不是说你选择一个职业，然后你就一定只能够用被聘雇的方式长期合作。像是我们有很多的团队成员，他其实离开了，但我们换一个方式合作嘛，我们换一个用外包的方式，我们都已经知道彼此的某种部分的期待了。那外包是不是过得其实也蛮开心的？或者有的人想要在这边挑战更高的位置，那也没有关系啊。就是可以找到新的期待，又或者是不从这种你知道男女朋友这种有一种感性的角度去出发的话，其实我觉得如果一个员工他的输出是属于很正常的，然后他对于团队没有负面的影响，这两个很重要。就第一个是他很正常，第二个是他对于团队没有负面影响。其实老板要特别请一个人走是有点意外的，因为他很正常嘛。那可能就是因为例如说其他人全部都处于比正常还要更好的状态，那这听起来是非常好的公司才会这个样子。例如说 Netflix， 他说我全部都精英，每个人都超积极，所以今天你落后，你就是要给我走。就是这个，我觉得80%的人都不会遇到这样子的工作环境。对，因为理性上面来说，老板要请你走，第一个我要先给你资遣费，然后再来我还要花时间呢去面试，然后去找一个新的人，然后找进来的人还要再训练，这个通常是一个6个月到7个月的时间，这听起来不划算。而且其实对于员工来说，就你要换一个工作，你可能你要花时间去重新面试，然后重新去理解这个环境，重新学习，两方都没有一个很需要把对方换掉的理由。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说，安静离职其实可能也很正常，这就是一个大多数人会选择的结果嘛。因为两边都不希望，一边不希望你走，一边不希望自己离开，所以最后变到这个状态，听起来蛮合理的。我这边发现一个是，如果进到这个状态之后，会有其他的结果出现，似乎就是像刚刚说的，就是
比如说主管对员工的期待不太一样。比如说我觉得安静离职的状态好像我可以接受，可是老板或是主管期待我做更多，我只做了60分，他期待我做到100分或是120分，这个时候就会出现期待，两边期待不一样。对，然后我觉得好像就是因为这样的关系，所以出现了一些认知上的分歧。没错，所以其实为什么很多的人资会要定期的跟大家聊聊，或者是有一些人说啊，我们需要有好的 one on one 的时间，就是为了要对焦这个认知，而且它是一个被动的机制，让你们定期有一个时间，有一个信任的点，说，我们可以来聊聊，不然就有点像是你知道男女朋友要分手，分手的时候大家就是不知道要在什么样的时间去讲那个话，那个话很难讲，他其实可能两边都想很久，但是他就是没有一个时间点，就想说啊，我今天要讲，然后今天好像不太适合讲，然后下一次好像不太适合讲就没了，所以 one on one 机制是在这里。然后你刚刚这样讲，我就想到另外一个是，有人说大家会因为一个公司而加入，但是会因为主管的问题而离开。我觉得就是有点像你这样讲的状况，一定是这中间的制度或者是沟通失了痕，所以他最后选择分开。我觉得这个也有很多我们问卷有提到说，大家会期待说我不要马上放弃，或者是说希望可以多一点机会可以跟主管或老板好好沟通。对啊。然后他们发现，就是公司缺了这个沟通的桥梁，或是沟通的机制，以至于他们有不满或是有困扰，没有办法有任何改善的机会。对，因为有的时候是你这个不满可能真的蛮毫无道理的，然后但也有可能是啊，这个不满就是没有办法讨论嘛。但是我觉得以台湾来说，这个状况有可能也蛮明显的原因，是因为台湾大部分都是中小企业，中小企业你要有一个好的人资结构，这有点花钱对，所以比较难，我觉得真的比较难。如果你今天你是一个16人以下小公司，里面要有完整的人资，是真的超级无敌难。我最后想多帮观众问一个问题，就算是我临时想到，是因为我有看到问卷里面有很多鬼故事然后我就想说，从志祺老板的角度来看，你觉得当员工或是一个求职者，他进入一间公司，然后遇到一个他觉得不太合理的工作或是职场环境的时候，他们应该要怎么去判断他要因为薪水关系留下来，还是他应该要另寻出路？我刚刚说的留下来指的是安静离职这种路线，因为我们这个主题的设定就是讨论安静离职，是因为大家觉得换工作会有经济压力，所以好像不能说委曲求全啦，但是就是说维持在一个没有让他很满意的状态，但是还是可以赚到薪水。那你觉得如果遇到那种不是很合理的工作环境，这是一个好的选择吗？我觉得这个问题就复杂，但我觉得大家可以从几个面向去想。你离不开本质就是你的选择权不太够，所以选择权包含很多事情，像是你有没有足够的钱，你的家世，或者是你有没有足够的工作能力，让你今天可以不用选择在这里。所以我觉得人生的整个旅程，它大部分是在充实自己的选择权，让你选择权可以有更多样，不管是你学到了更多的技能，你认识了更多的人，或者是你赚到了更多的钱，让你更有底气去做一些决定。所以如果你发现你完全没有办法做什么的时候，这个时候你的关键就要去思考，我要怎么样增加我自己的选择，让最后这个世界是我可以控制的，而不是别人来帮我把我放在一个地方。那这里面你就有很多角度了嘛，就刚刚讲到的，第一个，你有没有别的技能？如果你在这里面一直持续无法输入一些东西，那我就会觉得你一定人生是要前进的。就你有积极的这个心态嘛？一开始大家会想安静离职的前提都是你先有积极，然后之后你才变消极。所以你要去找到其他你可以学习的地方，比如出去外面上个课啊，或什么东西。那第二个是你可能就要想办法存一点钱。例如说阿滴那个时候他在想要变成 YouTuber 之前，他其实就是很努力的省吃俭用，存了一笔他可以好好烧1年不吃不喝的钱。那在这个状态之下，他才说哦，对，那我可以离开这个环境。那当然他不是不喜欢这个工作，但我觉得转职或离开都是你要有底气你才可以离开。另外，因为我觉得我们的观众还是比较年轻的为主，我会建议大家在前面去找工作的时候，不要去思考说这个工作是大公司还是小公司，而是去想说我在这个工作上面有没有一直持续的输入。就一样是扩充选择权概念。如果我今天一直有在学习，一直有在成长，那我觉得这个地方你就是可以待。但是如果你发现你就是真的没有在成长，我就会觉得你在存够了选择权之后，你就要赶快离开，因为这没有意义，就是你只是在原地，你就是会被时代冲走。我觉得这就相对可惜了。那我最后一个想问志祺的是，你觉得这个词为什么会最近1年这么的红？这么的红哦？我的角度的话，会觉得跟社群媒体有点关系，就是
过去是大众主流嘛，大众主流大家都是鼓励积极向上，所以我们看到这个积极向上正面的人格已经非常非常多了。但是随着社群的分众越来越明显之后，有些人会发现，在这样子的主流价值观里面找不到认同。那认同这件事情需要有名词来沟通。所以安静离职这样子可能是一种名词或是一个动词也好，大家从中找到了一些共鸣。因为大家发现就是，对啊，过去的话语权其实被那些很少数的，你知道精英分子，那可能我真的觉得应该只有10% 以内的人是这样子。那10% 的人把持了大部分的人都的既有想象。那现在可不可以变成是我们自己也有一个词？所以我觉得接下来会在这个光谱当中找到很多很多不同的名字，例如说像是之前的躺平也是很反主流嘛，但其实我觉得蛮多人的人生可能是觉得躺平其实就够了。那这个假如说我们很粗暴的把这些东西放为一个光谱，你就可以看到过去的这种积极向上心态在光谱的最右端，躺平可能真的比较偏摆烂，它已经到了光谱的这边，但是中间就跑出了刚刚讲到这个安静离职的状态。因为他们觉得躺平其实也不是他真的想要做的事情，他们有的都摆烂，但是我把我分内也做好，这是我希望达到的事情。那这群人只要讨论的人数达到一个基础的上限之后，其实它就会变成一个社群的认同。我觉得这个观察好像真的也蛮符合，因为在这之前的确大家也好像也不会拿公务员心态来说自己遇到这种情境会是这个名词，然后所以这个词出来之后，大家就会觉得对我就是这样，或者说我跟他们用词的那个情境是一样的，就会比较有强烈的共鸣。这样子，对，没错，对。所以我觉得如果你是很标准的安静离职，就是你默默的把所有的事情都做好，但是你不特别的积极，我觉得所有公司都很需要这样子中流砥柱型的人，所以你不用觉得你自己很烂，而是你其实还不错，所以或许你也不用觉得自己真的很糟糕，我觉得不用这样子伤害自己，你可能也蛮不错。但是如果到了摆烂的程度，我觉得就要好好的思考一下，因为这样比较可惜。对，就是对你很可惜，我会觉得稍微难过了一点点了。我其实也真的是蛮想问问大家，就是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曾经想过安静离职？那欢迎大家都可以在下面的留言分享你的个人经验或想法。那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也欢迎分享出去，让更多人知道安静离职到底是什么。此外，也可以点击这个地方看习得无助以及职业倦怠的讨论。那么今天的这一期就到这边告一段落，我们就明晚再见喽。